是你随意触摸的重量级国宝，距今千年，露天保存却依然完好无损，那就是黄河大铁牛。1989年，考古专家历时一年，在山西永济1000多平方米的河滩上打了5000多个探洞，终于发现了传说中的黄河铁牛。经过发掘，共出土了4尊铁牛、4个铁人、2座铁山、1组7星铁柱。这些铁牛长大概3米，高约1米9，宽大概1米3，每吨的重量呢都达到了45到75吨不等。它们双目圆睁，形象逼真，而每头牛的旁边还各有一个高鼻子、深眼窝的胡人，做出牵引的姿势。这些体型巨大的铁牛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它是1300多年前唐朝一个超级工程普京浮桥的一部分。普京渡是当时重要的交通枢纽。唐开元12年，也就是724年，大唐倾全国之力修建普京浮桥。据《唐书志》记载，当时共铸造了铁牛8尊、铁柱36个、铁山4座，总重量达到了1000多吨，用铁量达到了唐朝年产铁量的1/4。铸造完成之后，将铁牛分别安放在黄河两岸固定地锚，在铁牛身上拴上铁索，铁索连接起舟船，就建立起了黄河上第一座固定铁索浮桥，成为唐王朝联系中原地区的命脉。金元时期，普京浮桥被战火给摧毁了，但是黄河铁牛仍然存在。到了明代，先后4次利用铁牛建桥，历经100余年。直到清代，因为黄河逐渐向西改道，普京渡口被废弃了，黄河铁牛也逐渐埋没在泥沙之下，直到1989年才重见天日。随着铁牛出土，一个严峻的问题随之而来：如何保存？如此巨大的铁质文物，当时在全国甚至全世界都没有好的保护方法。最终，考古专家几经争论之后，选择把黄河大铁牛从原地提升12.2米，恢复原貌，露天陈列。你去看黄河大铁牛的时候，你可以随意的抚摸沾沾千年铁牛的牛气，别怕摸坏了，您手上的油脂可以给铁牛起到一定的更好的保护作用，就好像我们平常经常喜欢盘玩手串一样。经过30年无数人的抚摸，现在大铁牛已经不复出土时的锈迹斑斑，而是被人给盘出了包浆，看起来膘肥体壮，牛气冲天。为了更好的保护铁牛，有关部门在铁牛周围安装了大量的监控，由30多名员工昼夜轮流看护着这些文物。若是遇到雨雪天，工作人员会在第一时间擦掉铁牛身上的水，这样细致的保护让铁牛仍然好好的伫立在普京渡遗址。我忍不住啊，就会想，如果沧州铁狮子也这样保护，会不会比现在还要好一点？